大家好，欢迎来到球家老司机，带你领略不一样的篮球世界。上个月月初，篮网宣布将小乔丹加4个次轮签加578万美元现金送到活塞，换来了奥卡福和敦布亚2名球员，而活塞也迅速和小乔丹达成一致。小乔丹放弃400万美元买断后转投湖人。记者多塞特调侃，只有33岁的小乔丹为湖人注入了年轻血液。当时外界普遍不看好湖人这笔签约，篮网不要的球员，湖人要他何用？没想到等到训练营开启前，小乔丹成为了湖人队内的焦点，多次得到老詹、浓眉和沃格尔的夸赞，甚至在对抗赛中和三巨头一起被安排到首发阵容。这就有意思了，在篮网游手好闲，来到湖人就爆发。在篮网送走小乔丹后，随队记者西弗就透露，篮网自始至终都没有太看好小乔丹。当初欧文、杜兰特决定联手加盟篮网，在他俩的力促之下，小乔丹才被篮网签下。最初篮网只愿意给2年的合同，杜兰特和欧文都主动降薪，篮网心不甘情不愿的和小乔丹签下4年4000万的合同。而当时篮网已经培养出了阿伦，在这种条件下，小乔丹找到时任主教练阿特金森，要求自己打首发，自己不会给阿伦打替补。包括后来关于哈登的交易，阿伦也被当成筹码。用西弗的话说，篮网最需要的就是小乔丹的防守，但是他从来都不防守。准确的说，他似乎不习惯自己在球队中的位置。上赛季多次和哈登爆发争执，当然，小乔丹在篮网的防守效率仅为 114.8， 队内倒数第一。与其说篮网抛弃小乔丹，倒不如说小乔丹真的是无法适应三巨头的节奏。在过去的一个赛季中，小乔丹场均出战22分钟，能够拿到 7.5 分，加 7.5 篮板，加 1.1 盖帽，投篮命中率 76.3%。 再来看看麦基在湖人夺冠赛季的数据，场均出战 16.6 分钟，能够拿到 6.6 分，加 5.7 篮板，加 1.4 盖帽，投篮命中率是 63.7%。 两人在场上的效率值差不多。当然，小乔丹上赛季在篮网的地位几乎为零，签下阿德，小乔丹被弃用，阿德退役，那时宁愿用克拉克斯顿、格里芬和杰夫格林3人镇守内线，都不愿意再给小乔丹机会。难道湖人主教练沃格尔有信心使用好小乔丹？橘生淮南则为橘，橘生淮北则为鸡。很多人都明白这个道理。休赛期，从里奇保罗到湖人教练组，再到戴维斯自己都承认，新赛季自己将主打5号位。但是所有人一定明白，这个5号位不是这么打的。湖人夺冠赛季，戴维斯在5号位的时间只有 40%， 上赛季更是生涯最低的 10%。 沃格尔教练组让戴维斯打5号位，那一定是关键比赛的场次的关键时间，只要戴维斯有这个意愿就行，并非一整个赛季都是如此。所以佩林卡今夏复制19到20赛季夺冠时的配置，霍华德先回来，此外再找一个类似于麦基的中锋角色，能护框，能吃饼，能对抗吃犯规，分担戴维斯内线压力即可。小乔丹不用再像篮网那样被要求做内线篮下霸主，不需要。对于自己在湖人的新角色和新定位，小乔丹早就想好了。我很兴奋来到湖人，我能在防守端和更衣室发挥作用。随着年龄越来越大，你会发现你想要争夺一座总冠军奖杯，每个人都要做好牺牲。这是一支充满天赋的球队。我知道我不是第一选择，但是为了美好的事情，你需要放弃一些东西，我早就做好了准备。简单来说，在篮网内线防守是一个人的话，来到湖人，小乔丹身边有霍华德，有戴维斯。不客气地说，也许湖人签下小乔丹时，只是作为第3中锋被选项而已。打得好就赚，打不好也没什么。而小乔丹的发挥确实让人眼前一亮，连续2天的训练都能和戴维斯、老詹、威少组成一套首发阵容。他所要做的就是扮演19到20赛季麦基的那个角色，为首发，但在攻防篮下都有冲击力，这也丰富了沃格尔的战术多样性。当然也不用对小乔丹抱太高的期待，毕竟他只是内线的一个替补角色。因为杜兰特和欧文，小乔丹来到篮网，也许那个时候他会跟随杜兰特和欧文，就能够轻松躺着夺冠。但哈登的到来让小乔丹陷入了尴尬境地，杜兰特和欧文都保不住他，最终篮网被送走。可以预见的是，如果小乔丹继续留在篮网，不仅对于篮网是个麻烦，小乔丹自己也会备受煎熬。如今来到湖人，无债一身轻，底薪来投奔，目标就是总冠军。而湖人新赛季最大的对手就是篮网，相信小乔丹不会让湖人球迷失望。有些球员就是这样，你越无视他，他越想证明给你看他可以。期待他在湖人完成涅槃重生。
另外，这个赛季的湖人和篮网被认为是最热门的争冠球队，在休赛期各自打造的豪华阵容之后，他们几乎就是冠军热门的第一档，就连卫冕冠军雄鹿都要居于他们之后。而上赛季打进总决赛的太阳，常规赛战绩第一的爵士，虽然保留了几乎一整套主力的阵容，但却很难对付湖人和篮网构成的威胁。若从当前联盟各支球队的现状来看，湖人总决赛大战似乎是众望所归。很显然，很多人似乎都忽略了这个联盟里还有一支球队很有可能成为湖人和篮网争冠路上的拦路虎，那就是快船队。根据快船队记者 Fordable Ishnasheri 最新报道，消息源透露，小卡 ACL 的伤势恢复好于预期，快船对他在本赛季的某个时间段复出持谨慎且乐观的态度。尽管目前还没有恢复的时间表，但快船对小卡本赛季的复出非常乐观。小卡在休赛期完成十字韧带手术，预计将会缺席6到9个月的时间，若恢复不理想，则可能会赛季报销。从以往小卡对待伤病的谨慎程度来看，如果新赛季他没有回归赛场，也不会让人感到意外。但从目前种种消息不难看出，不管快船还是小卡本人，双方都在努力尝试，试图在新赛季复出，以确保球队不会因此再浪费一个赛季。而如果小卡真的在本赛季的某个时间段回归，那么新赛季联盟的格局恐怕又要再次发生了。上赛季快船队在小卡受伤的情况下，仍然在半决赛逆转并打进决赛，展示了强大的竞争力。而新赛季小卡的伤病让快船被排除在了夺冠热门之外。休赛期球队在极为不利的局面下，仍然对阵容做出了调整。贝弗利离队换来了进攻冲击力更强的布莱德索，补强了1号位进攻和持球。简陋温斯洛补强锋线，弥补小卡的缺失，再加上曼恩的成长，有理由相信快船在乔治的带领下依然会是季后赛的竞争者。不过仅靠这些显然难以让他们实现争冠目标，但如果小卡复出，快船队迎来了完整阵容，那么这一切都将会变得不同。可以想象，小卡回归之后，快船队将会再次成为联盟里最具竞争力的球队之一，并且成为湖人和篮网冲冠的最强对手。从目前来看，在具备争冠实力的球队里，湖人、篮网是第一档，雄鹿是第二档，太阳、掘金和爵士是第三档，热火、凯尔特人属于第四档。而快船在小卡回归之前，很难为他们做出定义。一旦小卡复出，毫无疑问，他们将会成为至少与雄鹿同一档的球队。虽然湖人、篮网的豪华阵容被普遍看好，但想要夺冠，并不仅仅只是看一套直面阵容，还需要球队的磨合和健康，甚至是运气。而快船队经过了过去2个赛季的磨合，小卡和乔治的化学反应渐入佳境，两人在一起打球的感觉越来越好，并且他们的整体阵容相比于湖人、篮网更为年轻，这是他们的优势所在。所以湖人、篮网想要夺冠，至少从目前来看，他们仍然面临着非常大的挑战。